我的夫君许慕言永远分不清我和姐姐的脸。舒恒，别怪我，装脸盲太痛苦了。妹妹，希望下一世你别再缠着我和慕言。我原以为许慕言是脸盲，原来……我竟然没死，还回到了大婚当日。前世许慕言自称脸盲，沈大小姐好才气，把我的文章算到了姐姐头上，常将姐姐犯的错强行加在我身上。舒恒年纪小不懂事，看清楚，我才是舒恒。后来我穿姐姐不爱的素色，戴她嫌老气的玉簪，把自己活成她的反面，可她永远还是认错。就连我与姐姐同日出嫁，她也接错了人。为了与心爱之人相守，我曾以死相逼。我娶你就是了。终于入府为妾，换来的却是……夫人，许公子接亲的轿子已经走远了，接走的是大小姐。这可如何是好？王府的接亲队伍就在门外。换我嫁吧，换我嫁吧。你能想明白最好。摄政王虽说脾气差了点，可胜在高官厚禄，你也别怪你姐姐。是慕言这孩子脸盲症又犯了，接错了也正常。摄政王暴虐，你身子弱，万万嫁不得。可舒恒怎么办？不会真的嫁给摄政王吧？舒恒性子倔，若知道她嫁错人，一定会闹个天翻地覆，宁死也不会嫁的。更何况有岳母坐镇，乱不了。等婚事作罢，我再纳她为妾就是了。她心性想必也不会在意名分。母亲既知亲事出错，为何送亲时不说，现下才发作？你什么意思？和摄政王这桩亲事可是陛下赐婚，你若敢闹，就是将你姐姐许慕言还有沈家置于死地。我的生身母亲把所有人都想到了，唯独落下了我。前世我不顾劝阻，一头撞在花轿上，事后他们把所有过错推到我身上，陛下下旨打了我30大板，我的名声彻底毁了。母亲说笑了，女儿愿嫁。前世我拒了这桩婚事，惹得陛下勃然大怒，据说是萧岭亲自到御前求情，才将死罪改为了30场。这次坐进他的喜轿，我只知道无论如何我也不要再过那种委曲求全、日日被认错的日子了。为了不让他认错，我曾把自己活成姐姐的反面。妹妹亲手编的，倒是有心。我明明穿着姐姐不喜欢的嫁衣，大婚前几天我更是千叮咛万嘱咐，你怎么还是认错了人？对不起，舒恒，我太紧张了，一时忘记了。还好你还在我身边，若是你真的嫁给摄政王，我要恨自己一辈子。为了他这几句话，我就把大婚的委屈和30大满的痛抛到了脑后。时至今日，我才明白，原来深情也是可以装出来的。舒恒，事已成定局，嫁过去后你可千万别任性，也好免受皮肉之苦。我知道他什么意思，我若闹起来惹恼怒了摄政王，我会怎样他才不关心。他只是怕牵连到姐姐和沈家。母亲放心，只是换嫁之事，我劝您和父亲还是提早想好对策吧，否则即便我不闹，也难保萧岭不会怪罪。起轿！出嫁没有回头路，坚持一下，前面有个亭子避雨。好，只要离开这里，去哪儿都好。公子，夫人快不行了，求您让大夫去看看吧。舒瑶身子骨弱，受不得惊吓，大夫必须留在她房里。舒恒，别怪我，装深情太痛苦了，希望下一世你别再缠着我和舒瑶了。思及于此，心猛地刺痛。这一世，我绝不重蹈覆辙。他是
许郎，这不会真是妹妹吧？不可能，舒恒说过非我不嫁，这里面应该是有些误会。也是，妹妹一向心思活络，要是知道弄错了，估计不闹个天翻地覆才怪。这一定是她找了和我身形相似的婢女顶替的。妹妹真是不懂事，怎可随意找人替嫁？若是被摄政王发现了，可如何是好？毕竟原本是我要嫁过去的，我会不会死啊？舒瑶好害怕。舒瑶别怕，我绝不会允许这种事发生。若是她真的为了嫁给我，使这些下作手段来构陷你，我绝不会再容她。就是做妾，她都不配。万一把我抓回摄政王府，每日面对那火阎王，我岂不是要生不如死？她敢，倘若她真敢如此，也别怪我们狠心，到时就把事情都推到她头上，她不认也得认。况且我脸盲是大家都知道的，想必不会为难你我。一向谦谦公子的许慕言，竟会为了姐姐恶毒至此，想必前世我落得那般凄惨的下场，也是他在背后推波助澜的。王爷，今日正逢喜事，新娘又是姐妹二人，我听喜伯说，若新娘互换吉物，可取吉祥之意。陈氏乔王妃的镯子刻着长生花，寓意极好。夫人这儿有一块上好的美玉，不知道王妃是否愿意割爱？本王王妃的东西你也敢惦记，找死！臣不敢，臣只是想给夫人讨个吉祥。这是许慕言亲手为我刻的，寓意长生。这几年我几乎日日佩戴，即便姐姐曾暗示她喜欢，我也从未答应。现在也该还给她。看来他真不是舒恒，若是舒恒，他绝不会将这个镯子送人。许郎，你疯了不成？这是摄政王，咱们可惹不起。舒瑶，方才我瞧见了，盖头下好像是舒恒。妹妹既然找了替身，肯定样貌也会相似的。况且她一心想嫁给你，怎么会另嫁呢？许郎，我好难受。没什么，是不是受了风寒？夫妻对拜。舒瑶，你白日里受了风寒，今晚就好好休息了。去准备一下正妻闺阁的喜轿，另外多备些聘礼。明日一早我迎舒恒过门，让他等久了又该闹了。公子，可若大婚第二日便纳妾，怕是不合规矩。夫人怕是也……让你去你就去，哪那么多废话？对了，多叫些人跟着，做妾也是委屈了他，结亲必须给足他脸面。快去通传，我来迎你家二小姐做妾室了。二小姐，她昨日已经上了摄政王的花轿了。这是你们二小姐让你说的吧？去告诉她，昨日的事是我不对，我来亲自向她赔罪。大姑爷，您这是还不知道吧？婚事是我们二小姐昨日亲口答应的，现下已经是摄政王妃了。别演了，昨日我亲眼看见，那摄政王的新娘是舒恒找的替身，不过就是气我昨日迎错了新娘，再和我置气的。去告诉他，我今日准备了十足的聘礼，就连陛下赐给徐府的东珠我都带来了，足够给他撑脸面了。沈家昨日不是两个女儿都嫁了吗？今天怎么还办喜事？这人好像是沈家的大姑父，非说要纳二小姐为妾呢。刚娶了大的，又想纳小的，这是想把两个小姐都占了啊！也亏他想得出来。岳母，小婿来迎舒恒了。进来说吧。舒恒呢？怎么不见他？姑爷，你已经娶了舒瑶不是？怎么还惦记舒恒？岳母，咱们昨日不是说好了，我装脸盲娶舒瑶，是为了让她不嫁给那个活阎王，然后找法子推了婚事，我好迎舒恒做妾室吗？舒恒已经嫁了，
你断了这想法，回去好好对待舒瑶吧。岳母，您现在怎么也帮舒恒撒谎了？吉时马上到了，我向您发誓，姐妹两个我一定会好好对待，绝不会叫他们吃苦的。瑶儿和摄政王的婚事是陛下所赐，若是拒婚，那是欺君之罪，谁担待得起？岳母，您别开玩笑了，这屋里没外人。昨日舒恒不是找了替身嫁过去了吗？您不妨就收那替身为义女，这样也不算欺君啊。你是沈家心绪，可不代表你就可以在沈家为所欲为。替身这等大逆不道的话，我只当没听见。你带着人和聘礼，赶紧回去看看瑶儿。您的意思是，舒恒没找替身？那我昨日在凉亭见到的，你看见的就是舒恒。不可能，他明明把我送他的镯子都取下来了，怎么可能是舒恒？他心里只有我，是绝对不会嫁给别人的。我现在去找他。二小姐呢？二小姐出嫁了，奴婢们正在打扫二小姐的房间。你要是下次脸盲认错了人，看看屋里的陈设。我的房间可是姐姐最不喜欢的红色，东西也不多，这样你就分得清啦。不止这些，还有她出嫁前的衣服、饰品，全都是姐姐不喜欢的。女子在最爱美的年纪，为了我能认对人，从不肯打扮自己。慕言啊，不必难过。母亲能看出来，虽然你打小与舒恒有婚约，可你心里更喜欢的是瑶儿。这次你也顺利娶了瑶儿，何苦还要追着舒恒不放呢？直到此刻，我才终于明白，舒恒为何会毫不犹豫地答应那门亲事。原来就连在亲生母亲眼里，我一向也是对舒瑶过度偏爱的。你装脸盲这么多年，骗过了舒恒，不就是为了能光明正大的娶瑶儿，不被外人诟病吗？如今你做到了，就放过舒恒吧。舒恒如今嫁给摄政王，已经是一门顶顶好的亲事了，高官厚禄，一辈子不用愁苦了。你该为他感到高兴才对。我不是不知道这些年他受的苦，只是……可摄政王是何等的阴狠毒辣，难保不会对他做出什么出格的事情，他一定受不了的。哼，他受不了，瑶儿就受得了。现在她嫁了，也算是让咱们所有人都安稳了。牺牲她一个，换我们一大家子安稳，不亏。王妃起床。从前在沈府，我只有一个贴身婢女伺候，哪怕是前世嫁给许慕言后，也无非是多了一个人。王爷一早就吩咐了，谁也不许打扰王妃睡觉，他们就一直等在门外，等着王妃醒。管家说这是规矩，王爷真是疼您。前世我给许慕言做妾的时候，听过摄政王的雷霆手段。据说我拒婚后，他另娶了一门亲事，不出半月夫人就没了。我很怕他发现我的身份，迁怒于我。沈家倒是有胆色，也敢在本王面前偷梁换柱。沈家倒是有胆色，也敢在本王面前偷梁换柱。王爷恕罪。不过沈家倒是会察言观色的，知道我不喜欢大小姐那样的，就把二小姐送了过来。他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没看上姐姐，看上我了？怎么，白日里借本王立威的胆子不见了？你倒是聪明，连许慕言装的脸盲都发现了。现在换成本王，怎么你不满意？白日里我拿他吓唬母亲，用他挡着许慕言，他竟然全都发现了。只不过我不能告诉他，我不是聪明，而是死过一次了。回王爷，妾身十分满意的。吃吧，一日没吃东西了，传出去该说本王苛待王妃了。你睡床，本王在外间。
传闻里杀人不眨眼的活阎王，竟是头一个问我满不满意，且如此守礼的人。听守夜的婆子说，王爷在外间守了一整夜呢。小姐，您总算是没嫁错人。这次总算是逃离了上一世的苦海。可这满桌的午膳全是我爱吃的，我甚至都不知道他是什么时候摸清了我的喜好。清河是自幼跟着我的，前世我难产时就是他去求的许慕言，我死后不久他也没能活下来。王妃，今早有一桩趣事，您要不要听听？讲吧，不讲还不憋坏了你。今早许慕言他带着一队人和满2车聘礼去沈府接二小姐了，得知您嫁人后脸都青了，据说是灰溜溜出的府，出府时眼睛都肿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哭过了。最好玩的是，姑爷和大小姐昨夜都没有同房。万万没想到，许慕言竟然这一世还痴心妄想纳我为妾，只是这时间倒是提前了。前世是我寻死后许久，许慕言才不情愿的纳了我，这一世我不愿了，许慕言倒是上赶着来接我。果然是所有人都一样，得到了永远不会珍惜。王妃，您是没瞧见咱们这王府里的陈建有多气派，特别是花园里的海棠开得可美了。可这里毕竟是摄政王府，不是沈家，也不是许家那个偏僻的小院。在这里，也许从今往后，我再不用穿姐姐不喜欢的颜色，不用再戴她显老气的首饰了。我也才想起来，那个陪伴我多年的木镯子，昨日已经还给许慕言了。这一世，我不欠许慕言什么。王妃，咱们去园子里走走，看看海棠花吧。王妃这是在检查你夫君的资产。怎的如此肃静，一个首饰也不戴？出嫁匆忙，还没来得及挑。挑你喜欢的戴，若都不喜欢，明日本王让内务部再送点御赐之物。前世我为了许慕言的那点好，把自己低到了尘埃里。王爷待您可真好，可见很用心了。如今换了个人，不过一日，萧凌便给了我从前想都不敢想的一切。这人世间的际遇，还当真荒唐。听说大小姐回门那日，姑爷都没陪着一起来呢，是大小姐自己回的。而且许慕言这几日天天喝得烂醉，谁劝都不肯听。明明他心里装的是姐姐，为了他更是不惜装脸盲那么多年，如今装出这一副深情的样子，给谁看？王妃，门房说许慕言在门外跪着，非要见您。前世我求了许慕言多少次，我跪在许慕言书房外求他看我一眼的时候，他从没开过一次门。如今换他跪我，倒是跪得心甘情愿。他还说，若王妃不肯见他，他便跪到明日早朝，让满朝文武都看看您是如何攀上高枝，便不念旧情的。果然，许慕言从来不是在求我，他是在逼我，笃定我爱惜名声，笃定我不敢将事情闹大，更笃定只要他摆出一副深情模样，世人便会忘记。王妃，要不要奴婢叫人把他赶走？不必，去请京兆府的书记官来，再把王府大门打开。他既然想让所有人看，那就让他们看个清楚。舒恒，舒恒，我们之间的事何必让外人知道？不是你要让满朝文武都看看吗？人来了，你说吧。
这是我亲手为你刻的长生镯，你戴了整整3年。你若心中无我，为何不肯丢？大婚当日在凉亭，我已经当着摄政王和你夫人的面将它还给你。记下来，长生镯已于凉亭归还，不是定情信物，是旧物退还。你明明说过非我不嫁。是，我说过。那时你我有婚约，我以为你患有脸盲之症，也以为你是真心待我。可大婚之前，你与我姐姐商议，由你故意接错花轿，再让我以死拒婚。等我名声尽毁，你便纳我为妾。你胡说！许公子，既然你说是认错了，那我问你，大婚当日与你拜堂的人是谁？舒瑶，你是否早就知道他本该上摄政王府的花轿？大婚次日，你又为何备了正妻规格的妾轿去沈家？你带去沈家下聘的东珠，可是陛下御赐之物。刚娶了姐姐就要纳妹妹，还拿御赐东珠做妾品，他把皇家赏赐当什么了？哪里是深情，分明是将姐妹两个都占着。不是的，舒恒，我是怕你在王府受苦，摄政王残暴成性，我是来救你的。本王的王妃，何时轮到你来救？王爷位高权重，自然可以逼迫他。可我与舒恒青梅竹马，他心中爱的人一直是我。你想让他怎么走？他没有替我做决定，也没有问我是否真的对许慕言旧情未了，他只是问我想怎么处置。看着他，我忽然觉得那3年的痴恋像一场已经褪色的旧梦，让他带着他的镯子滚。听王妃的。舒恒，是舒恒。从前我恨不得他能在人群里一眼认出我，如今他终于只看着我，可我已经不需要了。沈书恒，沈书恒，又是他！这是妹妹，姐姐就好好让大家看看你是如何痴情。听说了吗？摄政王妃嫁人前曾对许慕言以死相逼呢。我还听说他与许慕言早有夫妻之实了。那些昨日还在嘲笑许慕言贪心的人，今日便受了流言蛊惑，开始指责我水性杨花。这些信分明都是您与许慕言定亲之后写的，大小姐太恶毒了，她只结了半句，连年月都撕了。沈书瑶最擅长的就是躲在人后掉几滴眼泪，再让旁人替她杀人。我对她的手段没有多少意外。完整的信还在吗？在。小姐从前的东西，奴婢都收着呢，去拿来，按时间整理出来。所谓此生非君不嫁的下一句是，只盼你也能守住婚约，莫要再将我的聘礼送入姐姐院中。所谓若你负我，我必不独活，其实是若你负我，我必不独活在虚妄之中。从此桥归桥，路归路。沈书瑶截掉的，恰恰都是我一次次要求许慕言遵守婚约，不再认错人的话。送去长公主府，请殿下代为封存。流言的事，本王已经知道了。这是王府窥印，玄英令可调动30名亲卫，也能查阅王府名下所有商铺和庄子的账册。王爷不问我那些信是真是假？真的如何？假的又如何？你与他有过婚约，写信合情合理。本王娶的是现在的你，不会拿你的过去审问你。前世我给许慕言做妾，花1两银子都要报备。难产连请大夫的钱都支不出，如今萧凛却把整个摄政王府放到我手上，王爷不怕我处置不当？不会便学，若有人不服，让他来找本王。从今日起，你不必借本王的事，王府的事本就由你办。王爷、王妃，长公主府送来了春英请帖。当年摔碎的玉佩，本宫也一直留着。看来殿下也在等这场宴。外面闹成这样，
你怎么还有闲心喝茶？母亲觉得我该做什么？当然是赶紧澄清。你就对外说换嫁是你自愿的，瑶儿事先毫不知情，慕言也只是脸盲症发作，认错了人。只要你开口，流言自然会平息。这些话，母亲信吗？信不信有什么要紧？你如今已经摄政王妃，身份尊贵，受几句议论又不会少块肉。你姐姐不同，慕言为了你不肯与她圆房，她已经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书豪，你非要逼死她才甘心吗？又是这样，我受伤时他们让我忍，姐姐受一点委屈，他们便来问我为什么一定要逼死她。母亲说的对，清河，取支笔来。既然姐姐毫不知情，许慕言也只是认错了人，就请母亲写一份证词，签字画押。自家人说话为何要画押？因为这桩婚事牵涉圣旨。母亲既然相信自己所言句句属实，又何必害怕？母亲不敢吗？我都是为了这个家。朱痕，你做了王妃，必要六亲不认吗？家，你们决定牺牲我时，就已经不是了。送客。书豪，你会后悔的！得罪了娘家，摄政王再宠你，你也只是无根浮萍。我的根从来不该是一个随时准备牺牲我的沈家。娘，若不能证明我自己的清白，许郎一定会彻底厌弃我的。妹妹如今已经有摄政王撑腰了，纵使她被一个任性换嫁的名声，也没人敢动她呀。次女沈书恒因嫉妒长姐，自行登上王府花轿，沈家与沈书瑶全不知情。王妃，应韶的人传信回来了，沈夫人签了伪证，沈书瑶的婢女也已经悄悄出门送线了，动静听得一清二楚。他们以为把所有罪推给我，便能像前世一样换来一大家子的安稳，可他们不知道，我早已布好了网。那是我穿了3年的颜色，也是他从前最嫌弃的打扮。妹妹，人到齐了，便开宴吧。妹妹，外面的流言越来越难听。姐姐知道你与许郎从小一起长大，感情深厚。如今你赌气嫁了摄政王，心里难免放不下。姐姐愿意替你向许郎求情，只求你别再让他跪在王府外了。长公主殿下，这些都是书恒留给臣的信物。她嫁给摄政王，只是因为与臣置气，臣不忍她被权力所迫，求殿下为她做主。许慕言，你可认得这个？认得。3年前诗会，沈二小姐年幼不懂事，不慎将殿下的玉佩摔碎。本宫还没问是谁摔的。你倒答得很快。殿下，许郎患有脸盲，他当时是认错了妹妹。当时你穿红，沈书恒穿青，你二人身形声音也并不相同。玉佩刚落地，许慕言便将你护在身后，指着3丈外的沈书恒说：“是沈二小姐不懂事。”一个连脸都分不清的人，为何每次都能精准护住你？又为何每次认错，吃亏的都是沈书恒？信件火期完好，昨日已经长公主府女官查验。这些暧昧的情话都写在订婚之后，而每一封信都在求许慕言别再认错误。许公子说我对他旧情难忘，可他散布的这些情书证明的只有一件事：我曾真心待过他，而他不配。书恒，够了！定亲之人互通信件，无伤德行；将完整书信撕碎，只取暧昧词语，污人清白，才是真正卑劣。许郎有脸盲，认不清我们也并非他的错。王爷与妹妹相识不过几日，今日我们姐妹打扮相似，王爷只怕也未必认得出吧。
摄政王，不如你来认一认。王爷凭什么认定是他？方才进门时，有宫女险些摔倒，他先扶住了宫女，又捡起地上被踩乱的花，这才入席。本王认的是沈书豪，不是沈家的大小姐，还是二小姐。许慕言看了我那么多年，依旧要求我穿成姐姐的反面，萧凛却只需要看一眼，便知道哪个是我。妹妹，你为何？瑶儿，你好害我！他终于出手了。传太医，书豪，她可是你的亲姐姐，你怎么能为了一个男人给她下毒？毒就在这里！今日香囊是你所割，书瑶出事之前只碰过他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请殿下传府中女医。回殿下，香囊中只有安神的合欢皮与白芷，并无毒物。兴许毒已被书瑶吸入体内，香囊里才查不出来。本宫这里还有2支。是。沈书恒送进府的每一样东西都由女官查验封存，3支香囊出自同一批材料。许慕言，你是在说本宫也替他下毒？臣不敢。回殿下，沈大小姐并未中毒，她服的是催吐之药，又咬破了藏在后槽牙的血囊，才会看似吐血。不可能！真正的毒粉在这里，若方才有人碰过她衣袖，便会起红疹，呼吸不畅，届时她便可指认那人碰过毒物。药是谁准备的？贱婢还不说实话！殿下饶命，王妃饶命！是夫人逼奴婢去买催吐药和血囊，也是夫人让奴婢把毒粉藏入袖中。夫人说，只要王妃碰了它，便可证明王妃因旧情疾吐，谋害亲姐。你胡说！分明是你这贱婢自作主张。你身边的人替你做恶时，便只是下人；我替你受罪时，怎么就成了一家人？沈书瑶品行不端，当众构陷摄政王妃。从今日起，凡我所设宴席，你不得踏入半步。活该！自作自受。殿下，臣今日前来，还有一事要告。摄政王明知书恒与臣有婚约，仍趁乱强娶，换新娘更是欺君大罪。书恒不敢认对臣有情，不过是畏惧摄政王权势。臣恳请陛下还他自由。直到此时，他还以为自己是在救我，又或者他只是无法接受。我宁愿嫁给传闻中残暴的萧凛，也不愿回到他身边做妾。准了，你想告，本王便让你告到御前。只是许慕言御前作伪证，是要掉脑袋的。摄政王萧凛那可是个活阎王，听说他一夜之间连斩青州37名官员。听说他在北京坑杀降兵，连老人孩子都不放过。我还听说他寝殿的砖底下埋的全是骨头。御前会审的消息传出后，摄政王的旧账被人翻了出来，朝中甚至有人上奏，请陛下收回他的兵权。王爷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若不愿卷进来，可以离开。许慕言告的是本王强娶，
只要你拿着这封和离书出府，便没人能再拿你的名节做文章。王府名下东城的3间铺子，郊外2处庄子都已转到你名下，足够你一生衣食无忧。王爷，信不过我。正因为信你，才把选择权给你。舒恒，本王不会用恩情、名声或皇命困你。你若留下，是你自己想留；你若离开，本王也会护你走得安稳。先把案子赢了，至于我们的日子，等从宫里回来再谈。好。看完之后，再决定是否信本王。青州大旱，37名官员贪没赈灾粮，竟还下令放箭射杀饥民。你杀了他们，开私库赈灾，罪臣家眷散布你嗜杀成性，你为何从不辩解？赈粮已经发下，百姓活下来便够了。本王无意同罪臣家眷争这些虚名。那北境坑杀降兵呢？那是一支假意投降的死士，趁夜屠戮了我军伤兵200余人。当年所有人都以为平仓册是姐姐写的，许慕言更是将功劳直接安在他头上。原来萧凛全都查清楚了。你在3年前的诗会上见过我？见过。那时你为何没有与我说话？你身边跟着许慕言，你看他的眼神太亮，本王不喜欢。沈大小姐才学出众，当真令人佩服。舒恒，你又任性了，明明是舒瑶献策，你怎能抢姐姐的功劳？那一日，所有人都以为文章是姐姐写的，只有王爷命人查过原稿。纸上的墨痕，沈家的采买记录，还有你偷偷变卖首饰、赈济城外灾民的事，本王都查得清清楚楚。所以，你知道我爱吃什么，也是查来的？求娶之前，总要知道王妃喜欢什么。那你为何从未告诉我？你那时一心想嫁给别人，本王不屑强求。许慕言口口声声说爱我，却不断逼我、骗我、要挟我。萧凛早已看见我，却从未利用权势拆散我的婚约。他在等我自己回头，而我真的走到了他身边。禀王爷王妃，属下查探到，许慕言与当年青州罪臣的后人暗中见面了，对方给了他数份伪造的血书，准备在御前指认王爷屈打成招，铲除异己。另外，沈舒瑶对外坚称，她才是圣旨上所赐之女。沈夫人也拿出了那份证词，他们3人终于站到了一处。王妃，他们准备的这样齐全，步步都是死局，咱们怎么办？放心，他们准备的越齐全，死得越快。我已经找到了当年为许慕言开脸盲诊书的大夫，找到了被京府书记官也送来了许慕言柜门时的完整记录。至于那2颗御赐东珠，每颗底部都有内务府刻下的编号。好，我已经死过一次了，这一世该怕的人不是我。今日不论亲疏，只认证据。陛下，臣妇教女无方，2女舒恒自幼任性，
又因嫉妒长姐得了摄政王婚事，便偷偷登上王府花轿。臣妇发现时木已成舟，为了保全皇家颜面，才不敢声张啊！臣可以作证，舒恒曾多次对臣说过非臣不嫁，她不可能真心嫁给摄政王。臣妇从不知道妹妹会换嫁，若早知如此，臣妇宁愿自己嫁入王府，也绝不会让妹妹犯下欺君之罪。舒恒，你认罪吧。只要你说是自己一时糊涂，娘一定会求陛下从轻发落的。前世也是这样，他们将一切推到我头上，在施舍般告诉我，只要认罪，便会替我求情。母亲说我是偷偷登上花轿，是。那大婚当日，你为何亲自替我整理盖头？还劝我嫁入王府后不要任性。我没有。奴婢作证，当日是沈夫人亲自将二小姐送上花轿，沈家上下没有一人阻拦。这是沈夫人去王府时，我家王妃请她签的证词。她虽未落笔，却在抓起纸张时留下了半枚纸印。沈夫人既称不知情，为何事后不曾报官，反而试图逼沈书恒出面替沈书瑶澄清？臣妇只是怕家丑万一。好一个家丑！接着问，姐姐说，她才是圣旨赐给摄政王的人。敢问圣旨何在？今有沈氏女德才兼备，尤善经世，可为宗室妇，赐婚摄政王萧凛。圣旨上没有写嫡长女，也没有写沈书瑶。何谓尤善经世？此乃当年诗会魁首之作《平仓策》，原稿最后清清楚楚写着沈书恒。不可能，当年诗会夺魁的分明是我。你连《平仓策》中第3条写的是什么都不知道，也敢冒领？开仓、平苏、追责，防止地方官吏克扣。萧凛3年前求婚奏折，臣求娶诗会上献平仓策之沈氏女。当年皇叔求娶的便是献平仓策的沈氏女。朕的朱批与礼部婚帐俱在，所指从来只是沈书恒。萧凛求娶的从来不是沈家嫡长女，而是我。沈家为了抬高姐姐，故意对外宣扬摄政王看中了沈书瑶。许慕言和姐姐自以为合谋调换了新娘，却阴差阳错将真正的赐婚之人送入了王府。我没有换嫁欺君，我只是上了本就该属于我的花轿。不对，即使赐婚无错，书恒与臣旧情未断也是事实。摄政王明知他心中有臣，仍旧强娶，德心有愧。既然说到旧情，那便审审你的脸盲症。草民有罪。3年前，许家给了草民500两银子，让草民将许公子的偶有墓炫写成无法辨认人免。你受了谁的指使，竟敢污蔑我？草民不敢撒谎，当年那500两银票出自许家钱庄，编号、日期，账本上记得清清楚楚。呈第2份证据，大婚当日的车马账。殿下明察，是许公子提前3日给了奴婢银子，让奴婢将沈大小姐送上许家花轿的。许公子还吩咐奴才，回许府的路上，无论沈二小姐在轿子里如何苦闹，都不许停轿。我只是什么？只是想先娶姐姐，再等我以死拒婚，名声尽坏后，将我纳为妾。许慕言亲口承认，他本准备以正妻规则纳沈书恒为妾。他认定沈书恒不会真心嫁给萧凌，更认为沈书恒一定会等他。书恒，我是因为爱你。爱我？你把我的同心结送给姐姐，把我的聘礼抬进她的院子，你让我穿成她的反面，还一次次故意认错。你在大婚之日将她娶走，却觉得只要给我一顶妾轿，我便该感激涕零。这不是爱。你只是接受不了一个曾经满眼都是你的女人，有一天不再要你了。经内务府查验，这2颗东珠底部刻有编号，确为御赐许家之物。许慕言曾于大婚次日将其作为迎纳沈书恒的妾聘。放肆！朕赐婚给摄政王的女子，你却要纳入府中为妾。陛下明鉴，
臣不知圣旨所指是书恒啊，臣只是脸盲，一时认错了人。事到如今，你还敢说认错？诗会上你精准护住沈书瑶，大婚时你提前买通车夫接他，凉亭里你一见沈书恒的木镯便试探他的身份，次日你更能独自找到沈书恒的房间。你的脸盲怎么每次都好得这样恰到好处？我曾为了一个谎言，丢掉衣着、喜好，甚至丢掉了自己。如今真相大白，原来也不过如此。书恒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现在已经能认清你了，我发誓，我再也不会叫错你的名字了。你终于看清我了，可惜我已经不需要了。就算臣有罪，摄政王也不公布。他一夜屠杀青州37名官员，在北境坑杀降兵，这样残暴不仁之人，凭什么坐在百官之首？臣有人证写书，可以证明那些官员都是被屈打成招。皇叔，37人，可是你下令处置？是。北境降兵也是你杀的？是。37人确实是本王下令斩首，若再来一次，本王照杀不误。小李，你可知自己在说什么？臣知道。青州大旱，饿死百姓4700余，赈灾粮被层层侵吞，百姓一子而食时，那37人的粮仓中米粮堆积如山，你该不该死？这都是他的一面之词。陛下，这是当年被烧毁的青州赈灾账册副本。罪臣以为主账已毁，却不知道账房先生另留了一册，藏在女儿嫁妆箱的夹层里。账册上的每一笔亏空，都与37人的私库数额对得上。她是当年青州知府的幼女，也是罪臣后人口中被萧凛灭门的幸存者。家父贪墨赈灾粮，罪证确凿。摄政王处斩家父后，并未株连家眷，反而归还了我母亲的嫁妆，还给家中幼童留了田地。所谓灭门血书，皆是伪造。你们怨恨摄政王，却可曾想过，那4000多名饿死的百姓，又敢恨谁？陛下，北境军报也已查明，所谓降兵乃是假意投降的死士，他们趁夜闯入伤兵房，割下200余名伤兵的首级，还试图挟持边城百姓作为人质。摄政王下令围杀死士，却放走了所有被胁迫的老弱妇孺。他杀人是真的，可他杀的每一个人都有案卷、有证据、有该死的理由。王爷确实狠，但他的刀从不朝无辜之人落下。皇叔，你明知有人借此污蔑，为何从不辩解？百姓活下来，比臣的名声重要。至于那些恨臣的人，让他们恨，只要他们不再有机会顷刻下一批赈灾粮。萧凛他不是没有慈悲，只是他的慈悲从不留给恶人。陛下，臣妇什么都不知道，都是许慕言逼我的。是他说要装脸盲娶我，也是他说淑芬只配为妾。舒瑶，分明是你哭着求我救你。若不是你说摄政王残暴，我怎会？住口！是你贪，你既舍不得我，也不肯放过妹妹。瑶儿，别说了，别说了。急什么？你们3个人的账，一个都少不了。许慕言装病欺瞒，扰乱赐婚，冒犯皇亲，善用御赐之物，又勾结罪臣余党，递交伪证，革去功名，永不录用，罚没御赐之物，杖责30。其余罪行交由大理寺继续查办。舒涵，救救我！我受不住30杖！舒涵，前世他没有回头，今生我也不必看。沈书瑶参与调换花轿，春宴构陷王妃，御前作伪证，削去诰命，罚俸罚银，没有皇令，不得与许慕言和离。陛下，臣妇
与他尚未圆房，求陛下准臣复回沈家。当初不是你哭着求许慕言救你，还说宁愿嫁他，也不愿入摄政王府吗？如今你已如愿以偿嫁给他，为什么又不要了？沈夫人因知情不报，御前作伪词，削去命妇封号，禁足沈府。沈家罚俸3年。淑恒，娘错了，娘也是一时糊涂啊。你父亲还有2个弟弟，他们是无辜的。只要你替沈家向王爷说句话，陛下一定会从轻发落的。沈家是你的根啊，你不能眼睁睁看着一家人被你姐姐牵连啊。母亲说过，牺牲一个，换一大家子安稳，不亏。如今只是修封号罚俸，沈家上下无人丧命，牺牲母亲和姐姐的体面，换沈家其他人平安，不亏。舒涵，娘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原谅娘好不好？不必了。冷不冷？宫墙还是那座宫墙，前世落在身上的30丈，也仿佛还在隐隐作痛。可这一次，我是自己走出去的，清清白白的一条路。水。公子，您撑住啊！这片原本是您准备给沈二小姐做妾室的住处，这般阴冷潮湿，你身上带着重伤，怎么受得了？夫人，许家被罚没大半家产，如今只请得起这1名大夫了。公子快不行了，求您让大夫过去看一眼吧。我在御前受惊落了病根，太医说了必须要静养，府里仅剩的药材和银钱都得先紧着我。至于他，让他自生自灭。来得太迟了，伤口已经彻底溃烂，公子这双腿怕是废了。王妃，许慕言托人送来的，这已经是第17封了。原样退回去。是。你眼睁睁看着我烂在那间屋里，你毁了我的腿，毁了我的一生。你如今连路都走不了，还要把一切怪在我身上，是你自己非要去告御状，害得自己被革去功名，还连累我被削了诰命。我们俩现在都被困死在这被罚没大半的破院子里，你怪谁？他知道是输呀！王妃，沈夫人被夺了命妇身份后，隔3差5便送信来，如今连舞女都不敢写了，只写摄政王妃收，要拆开看看吗？退回去。是。有些伤害不会因为一句知错就能从未发生。小姐不要奴婢了吗？不是不要你，是让你有自己的人生。长公主将平仓册重新呈给皇帝，朝廷采用其中数条方法整顿赈灾粮仓。我也在城南开了一间女子学堂。大家记住，每一篇策论都要署上你们自己的名字，不论嫡庶，不问出身，谁写的便是谁的，再不会有人理所当然的夺走你们的才华与名字。爷爷，为什么这块碑上没有字啊？他们都说摄政王是活阎王，活下来的百姓记得就够了。他的刀啊，是守着咱们的。本次诗会魁首沈家2，慢着，今日没有沈大小姐，也没有沈2小姐。本次魁首沈书航。本宫记得你从前只爱穿些素净的青绿色，今日这身16红倒是极衬你。
从前穿什么颜色，总要先看别人喜欢什么，不喜欢什么。今日这身16红，是我站在满屋布料前挑了整整1个下午，才发现自己最喜欢的颜色。喜欢便穿，沈书恒的颜色自然该由你自己来选。沈书恒，回家了。那封和离书我烧了。想清楚了？不是因为亡命，不是因为沈家，也不是因为外头的名声。这一次，是我自己选的。不过烧了也没用，本王那里还有10封。你写那么多做什么？你若有一日想走，本王不拦；可你每多留一日，本王便多宠你一日。总有一天，让你舍不得走。从此以后，我不再是谁的反面，我只为自己而活。